这是令人心碎的时刻。这只母狮瘦骨嶙峋，它的生命即将走向终点。怀着对这个世界无限眷恋，它回望狮群，那儿有它的女儿。晨曦挥洒在草原上，一切都显得平静安详。狮群家庭成员都已到齐，仿佛预感到要为它送行。它将选择一个无人知晓的地方，独自安静而去。 保持最后的体面和尊严。小狮子们啥也不懂，这可是他们快乐的时光。看着女儿和伙伴们一起蹦跳嬉闹，他感到欣慰。该和姐妹们告别了，女儿就托付给你们了。这是他和女儿最后的仪式。来世我们还要做母女。 是时候动身了，就让昔日的欢乐和荣光随风而去吧。